今天一大早，用户给我打电话，说让我过去给他拆一台空调。这个空调是一个饭店用的，买了1年多，饭店生意不好干，所以把店转让，空调需要拆下来。这个空调外机看着不大，但是内机特别大，不像一匹半的。这就是空调的室外机，看了半天也没看出是什么牌子的。如果有明白的网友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。接线盖打开以后一看，是个定频的。这样就比较好干了，直接把4通阀的线拆下来，打到制热就可以进行收伏了。如果是变频的，因为现在是冬天，温度比较低，所以收伏就麻烦了。先把细管的绞阀关死，然后过个20几秒，再把粗管的绞阀关死就可以了。空调用的铜管尺寸是6个12的，如果是变频的，有可能用6个9个的管。服务收完以后，咱们看一下空调的详细参数。商标全是英文，一个汉字也没有。但是看空调的功率是1670瓦，这么说这个空调还是个两批的。冷媒用的 410A 的，外机重量42公斤。看样这是个定频 410A 冷媒的空调。因为空调是定频的，所以应该很耐用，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。在饭店用也特别合适，关键时刻不掉链子，即使坏了一般当天也能修上。这个外机特别好拆，就放在地上，连螺丝也没打，空调下边只放了几个砖进行支撑。铜管和线拆掉以后，空调外机就整个拿下来了。现在空调的室内机也拆下来了，这个铜管用的特别长，而且是原厂没加过的，看长度最少4米以上。由于用户要把它放在轿车的后备箱拉走，所以要把管子全部拆掉才能放进去。首先把空调的包扎带全部拆掉，把电线拿出来，然后找到铜管的对接头。仔细看，在螺帽的附近，粗管已经有一个很深的鳖了，细管上也有一个小鳖。其实这种管子虽然是铜的，但是质量很一般，用1年左右就变得特别硬。不动它啥事没有，轻轻一动就有鳖。所以说不是我们空调安装工非要给空调换新管，而是现在的铜管质量确实不适合移机再次使用，还有可能造成漏伏。经过半个小时的忙活，空调全部拆完，用户要拉回老家去用，到时候在老家找人安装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